求大家好。阿弥陀佛，请放掌。在这世界里面，人跟人，无论是亲戚或是朋友，是你的同事，相处无外乎有四种：报恩、报怨、讨债、还债。那么学佛的人在这里面碰到逆境，往往转不过来，总是起心动念、分别执着、妄想颠倒。要不是嫌这个佛法不灵，就是怨恨人家不如我的意。那么在这里面，我们要懂得这四种缘：报恩、报怨、讨债、还债。那这个里面呢，有它的因果，有它的来龙去脉，不会没有因果。你要能深信因果，那就知道你现前碰到的境界、碰到的人事，都是你过去生所做的。种善因得善，造恶因呢，感恶报，所以才会有顺跟逆。那么，一个学佛的人，在这个环境里面，你要如何来落实佛法？这个就很重要了。世间人一样是碰到这样的问题，可是他是没有依止，没有依靠的。那么学佛的人，你要先把你的心靠定在这个佛号上，尤其是念佛的人靠定在佛号上。那么你的观念，你要能深信因果。那么对事情的时候，心要保持清净，随缘消旧业，莫跟造新殃。你这个业障，这样才会消得掉。在逆境里面，如果你又起心动念，又去造作，那么又在做其他的业出来。所以修的几十年都没有功夫，还是轮回啊！什么叫轮回呢？你的心里还是七上八下，这就是轮回，这就是颠倒。所以学佛不会没有逆境，这逆境给我们考验的，不是让我们来生烦恼，要在这当中把你的烦恼习气给放下，不顺你的意放下，这就是修布施，把你的烦恼放舍掉，起烦恼的心用念佛，用佛号来替代，这个就是真正的一个学佛人，碰到境界他要这样表现，这样去做。那么这个是逆境，顺境呢，你的家亲眷属是来报恩的，对你很好，很孝敬，
那么这个在学佛人里面也要注意，你要是不学佛，不想出离六道轮回，这些软冤家不会出现。这些软冤家不会想要来障碍，尤其是在顺境，都是顺着你的习气，顺着你想要的。那么这个使人堕落退转，逆境还要快。逆境你感受到不如意，感受到苦恼了，不顺心了，想要顺心，好了，现在让你顺心，你的习气全部都冒出来。所以在顺境里面，顺自己意，那要注意。还有碰到逆境的时候，不要一直想要转变境界，想要转变，想要获得顺心如意，这一念心就是攀缘心，这念心就叫做业力。你随着这个妄念去造作，就叫造业。在这里面保持你的心清净，保持你的佛号不要间断，不要夹杂，不要有所求，那么久而久之境界在现前，你的心就不会随它转。无论是顺利境界都这样用功，你会得念佛三昧，最低限度你会得功夫成片。你能够预知时至，我们学佛中国人讲的五福啊，最后一福是寿终正寝。寿终正寝这在世间人来说是大福报。那学佛人要求什么？要求预知时至，自在往生，坐脱离苦。在这个最难的境界上你都能自在，那么世间这些顺利境界干扰不了你了。所以我们要懂得在人与人之间，外乎就是这四种，换来换去啊。好的缘也许因为你一个动作就变成不好的，因为你一句无心的话，善缘就转成恶缘。所以要能够注意啊，最重要的在里面，你的心要保持不动啊，不要分别。那么行为呢，要与十善相应，要与五戒相应。很多同修误以为不受戒啊，你造了这个业就不会有果报，实际上还是有，而且不受戒的果报应该是更严重才对。为什么呢？你受戒有受戒的功德，不受戒那你一点功德都没有。你受了戒你还有发心，还知道说要往这个善法上去行，在佛前立誓发愿。要是不受那是一点发心都没有，你将来万一躲在恶道，没有受戒的功德，你处理不了，很难去消除你的业障。所以为什么祖师大德诸佛菩萨都鼓励学人受戒，这个很重要。印光大师他不鼓励，那个时候是战乱的，他不提倡受戒，
而是要你自己能发心，知道受持五戒、菩萨戒，它的一个功德利益，我们自己发心来受持。不是祖师大德会反对的，祖师大德最乐意看到人家受持这个正法，不持佛法。那么真正的不持，就是你心里面的烦恼全部放下，佛法不在心外，你的心要是清净的，那佛在堂中，心要是染呢，那这个佛啊就在你的这个心性当中蒙蔽了，不现。所以无论碰到任何的境界境遇，这个要懂得随缘消旧业，不要再造作新殃了。这一生呢，把握有限的命光，人生难得，佛法难闻，此生呢，如果不向今生度，更待何生度此生。我们今天就讲到。